有的房价，假如房子没有卖完，房价跌那么快，这个其实最担心的就是建商偷工减料，就是建商本来用40万在卖，他会算的成本，好，一坪我净赚12万，我用28万的行销成本、广告成本、人事成本、建筑成本来盖这栋房子。可是假如我房子只卖一半，房价从40万跌到了32万，我赚的不会少哦，看到没有？建商他不会少赚一块钱哦，那从哪边省？广告现在越来越少，所以现在我们没有广告了。那广告省下来哦还不够，人事越来越少，从代销变直销，从委外变自己卖，哎还不够，哎管线粗的变细的，厚的变薄的，没搞就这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你想歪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怎么说？反而是反过来，对，卖得好的一定偷工减料，卖不好的反而不敢，因为为什么？现在建商知道说我卖不好要放很多年嘛，对。如果我说我今天放了3年之后房子呼起啊没安装，对，所以呢现在经常不敢，就因为现在卖很烂，所以现在只要你说细的出了变细的不行啊，因为到时候我就呼起啊，所以他为了要维持那个卖相，他只好稍微认真的盖一点，所以在不景气的时候买的房子是比较好，是因为我以前当过建商，我们都知道怎么玩。那我们回到林口，林口只有夏天可以卖房子，大家都知道嘛，因为刚刚宪哥讲雾散，可是现在雾来啦，雾来了谁要来买房子，对不对？那还有林口，因为就我看那么多年的房子的经验啊，林口有些建商的房子为什么后来不值钱，是被自己打败的，是哦，就是因为雾来了，所以房子就呼起了，哦，因为雾来了房子就漏水了，或者说那只要潮掉了，对，就潮掉了，然后你去看房子你也很，现在大家都很聪明，我刚才不是讲说那个资讯透明吗，所以大家发现有霉味就走了啊。我一个好朋友他们是自己盖的哦，自己盖一个透天处哦，装潢用非常高级的装潢哦，摆了3年多全部发霉，一塌糊涂，恭喜！也不要这样讲，人家很可怜，他养了一只秋田犬看家，哎，没有什么好可怜的，就秋田犬能看家，不能看煤。不是今天，如果他今天有彻底做好防水，他的窗户是用气密窗，他的房子里面怎么会发霉？但如果你放了除湿机，也不会发霉。还有我们在讲哦，林口，我不是说林口坏话，因为林口有林口人自己的骄傲。林口的问题是我们知道社会住宅3000户，5年就可以卖，对，所以5年大量的房子出来嘛。还有那个市大运嘛，新北市的社会宅3000多户，2018年大量人就出来了，所以林口人知道说，哇，这两以后就会有这么多房子在卖。再来，各位晚上去看一下林口，好，你想买房子的也要晚上去看。你刚刚讲没有错啊，当我坐了机捷下车之后，然后嘞，所以你比如说我坐了机捷下车之后啊，那一区有一些商店可以吃饭，就在林口长庚附近，因为那个站很大嘛，对。除了这个站，离开这个站之外，就大概也没什么店，没什么着处。没错，走不动，挂急诊就直接躺。对嘛？可是你要回家嘛，所以很多住林口就是啊，我在台北消完费、吃完饭、买完东西，好快乐的，然后就回家去。以后有机捷的生活是这样：我在台北吃完饭、消完费，快乐的坐了机捷，到了林口之后，我还要走路回家，我还是开车好了，或是以后希望有Uber或是计程车，或是要等接驳车，那一样，我在台北消完费，对不对？所以林口最后只是回家睡觉的地方。是，那你说雾又来了，雾，对，对不对？现在冬天了，所以哈，你记得冬天看房子比较好。这雾来最讨厌。